哎呦我的妈哎呀，走开！你又要干什么去啊？同学聚会。哪个女的？废话，同学聚会当然男的女的都有了。不许去！今天你要敢走出这个门，我就走。你走，你要是走了，我天天出去喝酒唱歌，给我拿点钱。没有。哎呀！如果不是亲眼所见，我是万万不敢相信的。拿来吧你，数什么数？让你拿个钱冒着唧唧的。老公，那你几点回来？这是你该问的吗？那你走了，我吃啥？你吃啥？你吃屎！哎呦我的妈！我靠，牛逼！知道你爸爸的私房钱藏哪儿了吗？知道啊。那你能告诉我吗？为啥？因为老师说不能出卖朋友。爸爸又不是你的朋友。哎呦，都不能出卖，爸爸更不能出卖了。想吃吗？想。那你告诉我，爸爸的私房钱藏在哪儿，就给你吃。我不吃了。那你想吃什么？我给你买。我啥都不想吃。你别想套路。你不给我说是吗？那你以后别叫我妈。好的，大姐。哎呦我的妈！好的，大姐。哎呦我的妈！跑出了！妈，我想买个新书包，上了淘宝有活动了，你帮我看看。逛，还在网上瞎逛呢，不如逛淘宝。现在淘宝又有新玩法了，上淘宝搜国货商机大会，为你心仪的国货新机机票能拿万多礼，还有800万大奖，快点去本家发链接看一把，日子不错，提前看着，一会就给你买。哎呦我的妈！爸，我妈打我。他怎么打你的？这样。当夫妻相处成邻居，大姐在家吗？有事吗？我手机没电了，充电器借我用用呗。哎，好嘞，你等一下啊。好的。有人。来，给。谢谢啊，我用完就还给你。不用了，用完了你直接放门口就行。哎，好的，谢谢啊。哎呦我的妈！不用客气。谁呀？啊，伙计，开点听。不用咳嗽了，不找你喝酒，找你有点正经事儿。啥事儿啊？想找你借点钱，借30万。不是，你要那么多钱干嘛？我想换台车，手里的钱现在不太够，找你借点。这事你老婆知道不？我老婆不同意啊，要不然也不能找你借啊。那问题是我现在也没有啊。哎，你也知道我这个人承受能力比较差，这会儿在前台坐着，哎，想换个车也换不了，不行死了算了。哎，你别冲动啊，你可千万别想不开啊，冷静啊，一定要冷静。要不然这样吧，你出来陪我喝点酒，省得我一个人不开心。不行啊，我老婆最近不让我喝酒，要不我还是想办法捡点钱吧。老公，没事，你陪他喝点去吧。行，你等我一下，我马上到。有人。哎呦我的妈！这老爹我真的服了。谁呀？有人。你给我滚好吗？哎，老公，快起来吧，快别跪了，我妈。
么呀？这个不是轻易起来吧！是万万不哎，老公，咱们来，有什么话好好说嘛。快起来吧，先起来吧。起来吧！你别哎呀，不用跪了。哎呀，有什么话起来好好说嘛。哎呀，快起来吧啊！哎，哎，起来，多给点，快起来！哎呦我的妈！哎，老婆，在这吧，在这睡吧。你以为这样我就能原谅你吗？哎呀妈呀！哎呀妈呀！哎呦我的妈！怎么了，老婆？怎么了？啊，好像低血糖发了，啊，头好晕，哎呀，吃饭迷糊，哎呀，不大会儿就好了。在这吧，在这吧，在这睡吧，睡吧，哎，睡吧，哎，睡吧。老婆，晚上我发小喊我出去喝酒呢。不许去，为啥呀？这2天刚把你喂养好。我和他关系特别好。那关系好能有咱俩关系好呀？你陪他不陪我？不是，我和他从小光着屁股玩到大的，你说这关系？那我还光着屁股陪你玩到老呢。哎呦我的妈！你说谁关系好啊？走，回屋。错的时间，错的地点，遇到对的人，对的感觉，对的选择，最美的缘分。不要再问我爱你有几分，在我的心里，爱情永远是最真。你是鱼，我是水呀鱼。爸，我要离婚，这日子过得太窝囊了。离了吧，是挺窝囊。哎呦我的妈！希望你能理解我。当然理解了，你看他那个窝囊劲儿，他工资1万多，你工资3000多，买包烟呢还得给你打报告，白天呢上班伺候老板，晚上呢回来还得伺候你，图个啥呀？对，你快放过人家吧，离了吧。有人。不过呢，你可要想好了，离婚后呢，你爱哪去，别回这个家，我和你妈可伺候不了你。哎呦我的妈！哎呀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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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呀！哎呦我的妈！莫抽烟，莫抽烟，抽坏身体的人间。喷烟酒无意之间，燃尽红尘两指间。槟榔加香烟，法力又不变。抽烟加喝酒，面对面不休。饭后不抽烟，早早飞上天。对对一根烟，照片有人间。早上抽，晚上抽，早晚抽尽开 CEO， 天天思念能游戏，早晚用上呼吸机，背抽黑，牙抽黄，肩抽光，人抽眉，抽烟人，抽烟魂，一时光荣那是人。哎呦我的妈！哎，岁月不饶人呐。一江春水一流干。两座高山成平川，往日风景已不在，只剩2颗葡萄干。你好，你杂草堆里到处翻，始终不见鸟和蛋。哈汤岁月不饶人，只剩1颗萝卜干。我不嫌你不中用，你还嫌我老啊？你知不知道有多少人连葡萄干都没有？哎呦我的妈！你给我滚！滚！你怎么这么笨呀？你跟猪什么关系啊？夫妻关系。哎呦我的妈！
老公，睡觉吧。哎，晚安。晚安。你别笑。哎呦我的妈！有人。咦！哎呀！哎呦我的妈！有人。要得到你，得不到你我就疼，得不到你我就抢。哎呦我的妈！哎呦我的妈！一副深沉情人的，哎呦我的妈！儿必须要人。为夫参见老婆，祝老婆天天当新娘，夜夜换新郎，千秋万代一统全家，万寿无疆。没事说，没事退一下。最近天气寒冷，身上衣服单薄，还请老婆大人拨款几百，买一身保暖衣服。本子，谢老婆大恩。哎呦我的妈！有人。哎呦我的妈！反了天了你啊！昨天晚上一晚上没回来。大过年的，我打牌怎么了？长本事了还打牌？有人。大过年的打牌，放松放松也是应该的嘛。那你休息吧。去，给我打杯洗脚水过来。别以为你有几个臭钱就可以为所欲为。哎，好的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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那你还有什么要吩咐的吗？滚！哎，好嘞。把门给我带上。我最后转一个眼。哎，好嘞，好的，好的。我操！哎呦我的妈！你别笑。怎么了，老公？我最后转一个眼。没什么，我做噩梦了。说什么无奈，说什么天安排，命运不在。说什么拿我的钱？说什么未来，且得靠自己才精彩。从日落一代又一代，经过。看了没有？走了，没有把你当回事。哎呦我的妈！有人。
这个就叫专业。大哥，懵了吧？脑瓜子是不是嗡嗡的？今晚上睡觉谁也别碰谁，谁碰谁是孙子。你说的呀？我说呀。凌晨2点。哎呀！哎呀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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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呀！哎，你让开！我要上厕所啊！这是你不是说谁碰谁孙子的吗？哎呦我的妈！让开你！气呀！起开呀！哎呀！你起来！你别笑！你走开啊！老婆，老婆你怎么了？你怎么了，老婆？老婆你没事啊？老婆你没事吧？你信不信啊？老婆你别吓我呀，老婆！老婆！有人。哎呀，老婆你没事吧？如果不是亲眼所见，我是万万不敢相信的。你没事吧？这娘们可不像好人呢。哎呀，你怎么穿这么厚呀？也不嫌热。来，妈帮你把毛衣脱下来。有人。你接着数啊，我去把衣服洗了。哎呦我的妈！妈，新年好！新年好！别。新年好！妈，谢谢你。妈，谢谢你。是我余生的欢喜，多幸运的这年轻人。哎呦我的妈！妈，过年好！过年好！妈，过年好！过年好！走开走开，到我了到我了。有人。突然那么多年感情，那么多年守候，都化为乌有。今夜特别漫长，有个温暖一直不前方，源自某种虚假，不说相聚又不肯想，明明对你念念不忘，此情像火热，无法深藏。爱没爱过，想听你唱。哎呦我的妈！有人去把地拖了。你瞧不起谁呢？20你拖，50你去拖，100你拖。
我说就我说。哎，你怎么不喊了呀？够了，都这么多了。哎，那要不我们把明天的一起喊了吧？行吧。作为专业的演员吗？一凡，你去脱。我脱就我脱。哎呦我的妈！哦。哎呀，我的天哪！服务员，买单！哎呦我的妈！一喝脱就买单，一喝脱你就买单。人呢？什么人？我兄弟了。都走了。哎，怎么都走了呢？说好的不对不贵，太不够意思了。服务员，有人，你再给我拿2瓶酒。钱不够。不够？差多少？差1000。你别笑。作为专业的演员吗？有人。这是你个笑哪？又开多少钱？行，我等着你。你这服务员，我那一看你烦。为啥？我看你笑我老婆。行啊！哎呦我的妈！你可行啊！看我怎么收拾你！让你不给我零花钱，这回我整整你。这回终于轮到我了吧？我的天哪！哇！日渐善良。20分钟后，姑娘喜欢我。老公，你在看什么呢？我在用甜枣聊天呢。甜枣是一款全新上线的潮流社交 APP， 结合人工智能的聊天社区，专为忙于工作或社交圈子较小的朋友量身打造。哎，老大，你快去做饭呀！哎呀，我今天不想做，你到外面去吃吧。我没有钱，你快去做去吧。给，来，我给你钱。去吧。这些也不够呀，你快去做去吧。都给你。去吧。那我上外面出去了。哎，去吧。这个吃还直播的那个。我现在看你越看越不顺眼。我看你也不顺眼。你再说一遍。就不顺眼。看不看？睡觉去。对，睡觉去。睡觉多没意思呀！我想看热闹。你别笑。你们继续。我当初真是眼睛瞎了，我才嫁给你。那看来爸爸真的挺爱你的，当初你眼睛瞎了我都没嫌弃你，咋的？你现在眼睛好了，想过河拆桥了？咱俩一吵架你就离家出走？我就走。行，你走了你就别回来。哎呀，老公，你别走了行不行？这夫妻俩哪有不吵架的呀？你说你错了，我说句对不起，咱俩和好啊。你错了，你还无理了，你错了你还发脾气，你错了你还离家出走，什么玩意？娘们怎么想熬人呢？走。有人。你别笑。专业的演员。哎呦我的妈！原配夫妻。老公啊，给我点钱花呗。要多少？500就行。
以后你爱谁都行。哎，一千。谢谢老公，别笑。二婚夫妻。老公啊，天气冷了，你拿点钱给我，我给孩子买件衣服呗。多少？500。多少？500就行。谁能想到感情还能出卖？哎呦我！你还真看得起我，别人不知道我，你还不知道我什么情况吗？这一生弄一遍，我要一世读一遍，只需最后还上。春节宅家麻将必须买起来，一个人手不够就上网玩微乐四川麻将，少拉座位的搓麻竞技场，春节不打烊。我把我的梦想就卖了3，换来你竟然敢打我！反了天了你还！你是不是就是？从前我离婚也是明天的事，今天晚上你还是我的人，给我上床睡觉。快点！你别笑。有人专业的演员吗？去钱钟伟呢？哎呦我的妈！哎呦我的妈！春节宅家麻将必须拿起来，如果人手不够就上网玩微乐四川麻将，少拉座位的搓麻竞技场，春节不打烊。就像一阵风来无影，那么去又干再干，有人我来愿唱再干，你别笑。哎呦，杠上花，你的牌你看了吗？你就在这杠上花。来，你看来，这不对吗？春节宅家麻将必须拿起来，如果人手不够就上网玩微乐四川麻将，少拉座位的搓麻竞技场，春节不打烊。怎么了？你嫖娼被抓了，要罚5000块钱，还得家属亲自去接。行，我想想办法，哎，好嘞。喂，弟妹，你老公刚才酒驾被抓了，要罚5000块钱，还得拘留，还得扣驾照。刚才给我打电话了，让我想想办法。我这边联系了一下，把那个酒驾改成了嫖娼。然后就罚5000块钱。你到时候去派出所的时候啊，啥也别说。就说接那个嫖娼的人就行。好嘞，好，没事，不用担心。哎，好，再见。如果不是亲眼所见，我是万万不敢相信的。你挺有经验啊你。有人。看你干的好事，睡个觉都不老实，还愣着干嘛？赶紧收拾了。自从遇见你，心中就着了迷，就像水中的鱼儿。等一下，怎么了？
我回来。怎么了？怎么了？你刚刚那个东西把我裤子刮烂了啊！怎么可能？我的东西怎么能把你裤子刮烂呢？你不要狡辩了，你看这附近还有别人吗？就是你刮烂的，赶紧赔钱吧。有人多少钱？多少钱？我这裤子是刚买的，300，没有300，今天你赔偿不？这娘们可不是好人呐！快点掏钱！哦，哎呀，啥了吧你？你别笑了，钱我赔给你了，你把裤子得给我呀！你脱给你，我怎么走？那我给你。好，今天你不脱给你。喂，哥，最近天气降温了，我想买件新的羽绒服，你给我推荐一下呗？那你上淘宝呀，逛逛还在网上瞎逛，逛哪不如逛淘宝。现在淘宝又有新玩法了，上淘宝搜国货相亲大会，为你心仪的国货 CP 投票，能拿伴手礼，还可瓜分100万大奖。快点击左下方链接参与吧。哎，好嘞，那我马上到淘宝去逛逛。拿，给你。钱，手机。